大家好，我是龙昌。第一次在铁花村正式表演，很高兴来到这边。没想到这边那个开始的风格是那么严格，然后上课也很可怕。好，那个我们就一首一首来。我们的演出的风格和上一个团体非常不一样，上一个团体是那个很热的，那我们的演出风格是不用开冷气都会大家觉得很凉爽。首先为各位带来一首那个 John Lennon 那 Beatles 的 Imagine， 我们都是演奏的，我们不会唱歌，唱歌不好听，谢谢。